好，这个 online 里面刚刚有提到，就是说第一个是第一代的行为通信，它是类比的讯号，它类比的啊、哦，它是这个系统叫 AMPS 啊、哦，然后再来是过渡的 IS-41，再来是 GSM 啊、哦，再来我们要讲这个 PCS 啊、哦。再讲三 G 的 IMT2000， 这个也是过度的齁、哦、,IS95。那等一下如果讲到 GSM 的数发现老师有看这个 GSM 齁、哦、到这个系统跟到这个三 G 的话事实上很多技术都有一脉相承嘛。那包括我们 LTE 也用到这个三 G 的技术也蛮多的齁、哦。那 AMPS 叫 Advanced Mobile Home System、哦、那它主要是第一代的行动的行动电话的技术、哦、主要是在 Bayer Lab 里面在做的、哦、它的目标当然就是 High Voice Quality， 希望跟那个 Wi-Fi 很接近、哦、那这个 Coverage Area 呢不要太大、哦、它1到16个 Mile 就可以了、哦、就是每一个这个基地台它的 coverage area， 一个 cell area， radius 啊、哦、1到6 mile 是几公里 ?1.6 吧啊、哦、,1.6 km 啊、哦、所以大概是 1.6 公里到 1.6 乘 16 大概25公里差不多齁、哦。那老师有讲过齁、哦、通常不会绝对不会超过40公里。因为地球是远的对不对，我上次有讲过，就是地球跟地球之间你如果超40公里通常除非很高啦，要不然通常是地面一定会阻隔、哦、然后在大的 cell 比较会有 thermal noise、哦哦、那 small cell 比较会有干扰、哦、所以大概 目标是在这里，那希望可以做到 frequency use、哦，那 frequently use 没有修过老师行动通讯的同学，老师稍微再提一下，就是说这是蜂巢处的网络，有一个叫 cluster， cluster 里面有7个 cell， 那这里也是另外一个 cluster， 一个蜂巢的 cluster， 那假设这个两个 cluster cell 之间距离够远的话，我的 frequency 两个都可以用相同的频谱，因为它们的距离够远，所以它们的频谱可以重复来利用、哦、不会做干扰、哦、这叫 frequency use， 就是说虽然这个 frequency 在这里 cluster 已经被用了，在另外一个 cluster 也可以被用、哦、这叫 frequency use、哦哦、主要是在这里讲 frequency use 的概念在这里。那 frequency use在老师最新写的论文里面呢，我提到很多重要概念，比如说我们的 802.11 本身就 frequently use、哦、比如说 802.11 的话它的频谱是在用 2.4GHz 对不对，那、啊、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这个实验室用 2.4GHz 啊，另外一个实验室、哦、距离稍微有点远一点或是各一个墙壁它也用相同的频谱，事实上这个叫 frequently use， 不会因为它的 802.11 它本身的 power 比较小，所以只要距离稍微够远一点事实上完全不会干扰、哦、是这个意思、哦、所以 frequently use 是目前以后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哦、那 AMPS 它设计上有660个 channel， 那后来它增加到832个、哦，那其他的话各位来看它是 low power 的 mobile、哦、large trunk mount unit、哦、我看一下 sorry 我有点忘了、都有点，我下次再给他们补充啊，好像这课本没写，我印象好像我看是没有写啊，我这些资料是没写。
我这个老师再补充一下哈，等一下，它是 low power mobile 哈，大概是要4瓦就够了。那 media power 的 base station 大概10瓦哈，有的基地台可能就10瓦，就是中型的基地台。然后我们的手机端呢，大概4瓦，目标设计4瓦啊。那 low blocking 是大概 2%， 就是打电话不通的几率只有 2%， 然后提供的是即时的服务。那1到5个 billing day， 大概就1到5天，1到5个小时。大概就是说你如果用这个1到5天，每天可以用1到5个小时。然后 system capacity， 他希望可以容纳10万个人。还有更多的客户啊，这些。然后这个是他用的频谱是800MHz 这一个频谱，大概是用，这是 uplink 是824到849 ，downlink 是869到894，那这两个的频谱的。距离呢 ，uplink 当那个有45MHz 的一个那个分别哈，45MHz 啊。那另外它的 voice 的 channel 有 3kHz， 每一个 channel 有 3kHz 的话，对一个 voice 3kHz 的一个的那个频宽的 voice， 哦，它把它调变到。每一个 channel 有 30kHz 来做传送啊。那各位看那 AMPS 老师好像上次有少漏讲，就是它主要的调变的技术是用这个用这个 FM 的啊 ，FM。那它传这个 data 是用 Manchester 的 frequency modulation 啊。那 Manchester 的modulation 这个 frequency modulation 它是一个蛮低速的齁、哦。我有点忘了，就是它直接对应的就是某一个有一个一啦零啦一零啊，它这个是蛮低速的齁、哦。因为它这个不是很重要的啦，所以老师这一必要的时候再跟你们做补充好不好齁。哦，那另外它有 control channel voice channel 都有、哦、那另外、哦、这个就是刚刚讲的它 AMPS 它 allocation 它有 band A 跟 band B 两种、哦、band A 的话是824到835、哦、845到846， receiver 是收的话收是869到880、哦、这些、哦、一个是 uplink 一个 downlink 的。Band B 是什么？835到845，880到890，好，收啊，这里是891.5到894，所以总共有312个的可用的 RF pair 哈、哦，那把它除以7，你 U factor 哈、哦，大概45个 channel 每个 set。好、哦，这个东西老师稍微有讲过，就是说一个 cluster 里面一般规划是有7个 cell， 那另外一个 cluster 也是有7个 cell、哦、那我们会可以把所有频谱平均分配到这个7个 cell 里面，所以每一个 cell 可以得到45个 channel， 然后这个另外一个 cluster 的 frequency 可以 reuse，可以重复利用，也是一样把所有的312个可用的 RF pair 也是分配到给这7个 cell 来用齁。但是这个分配的原则是一定要这个距离齁，这个大D一定要够大啊，它就分配，它不会说这两个 cluster 两个 cell就两个接近在一起，结果它分配的 channel 是给它一样，不会，啊、哦，它是要这个两个距离够远啊、哦，所以分配原则是把它除以7，
我们就得到45、那这个 frequency 里面呢有两个 service provider， 一个是 non-wireline provider， 就不是就无线的，那另外一个 B 是 wireline provider， Bell Company 所提供的，那有 5 band segment， 这个在 MPS 第一代行动通讯里面，那我觉得我们第一代行动通讯跟我们后面的整个架构差很多了，所以后面的有的部分我就稍微讲一下。那上次有讲到这个第一代行动通讯它的这个运作的原理最主要在这里，有好几个 state， 有 idle task 啦，对不对啊，有这个 call active 啦，有 plus 啊，有 call ordination， 这个是代表我们要准备讲电话的，这个代表啊讲电话讲完了清掉了，对不对那清掉以后就到 idle task 里面来，那如果你 idle task 要开始讲电话就进入 call active 里面来，那 call active 可能会碰到 handoff， 有可能要 process order 啦什么registration 跟 registration， 这个是注册那刚开始开机要 scan channel， 这个是大部分手机的原理，就是说你一开机我们第一个我们就先看这个哪一个信号离你最强，哪一个机台离你最强，那如果你的机台也是一样大概就是说哪一个 control channel 信号最强它就用哪一个那这个也是一样，在所有的行动通讯每一个手机都要一个 identification number identification number 是指这个在第一代行动讯有一个叫 serial number， 叫 electronic serial number 就是每一个手机端要传送在 service 上面用来辨识用的叫 serial number， 这个跟我们后面用那个我们 SIM 卡上面那个号码很接近。那另外这个serial number 叫 electronic serial number 叫 ESN 呢，是32 bit 的数字它可以唯一来认定一个蜂巢式的 cellular unit number 就是在这个手机在这个工厂制造的时候，事实上这个32 bit number 就已经写进去了所以不太容易被改变那这个叫 ESN 这个非常重要。那老师为什么跟你讲说早期的这个 ESN 它有所谓王八机假设这是一个基地台，对不对 base station 假设我这边是手机，那我这边可能会传送我的 ESN 给我的基地台然后这边有一个监听的手机在这里或是一个机器，那我就会也会收到这个你送出来 ESN 然后我就已经侦到你 ESN， 我就假冒你的身份，就用那个 double E prong 的就把那个再写进去所以就会制造所谓王八机，所以我变成我讲电话你付钱就会变成这样来早期的那个类比的行动通讯的最大缺点是因为它传送类比它并没有加密，对不对？你可以收到，当然我可以收到那你在传送的这个 ESN 呢很容易就被接收到了被接收到就表面上是在制造手机的时候才会写到这个晶片，但是王八机就是我做这个空机我就烧这个号码进去所以呢变成说我讲电话你付钱原因在这里这个 ESN 最主要是那另外一个基地台各位同学所有的行动通讯手机都一样，每一个基地台都会有一个数字的来辨识这个系统那这个就是 System Identification Number 叫 SID 后面都有类似的这个名词会出来那这个 SID 大概15个 bit number 被指定给这个蜂巢式的系统15个 bit 总共15个 bit 那 MoMo Station 在 SAIR 呢必须
传送这个 SID 哈、哦，必须这个在这个 share 再传送这个 SID， 那 FCC 会 assign 一个 SID 给每一个蜂巢式的系统，哦 ，FCC 就是类似我们台湾的 NCC 啦，哦，它在管制这一些所有的一些通讯的一些这个通讯的委员会哈、哦，叫联邦通讯委员会，它的全名我记得好像叫 Federal 是联邦 Communication Commission 啊、哦。Commission 啊、哦，就是那个委员会啊、哦。那他那个系统必须要送他们的被指定 SID 或其他 SID 或其他就啊、哦、给这个user 哈、哦、啊、哦，如果说只user 有被允许的话哈、哦。那另外有一个叫 Mobile Identification Number 叫 MIN 啊、哦。那 MIN 通常就是就是我们一般讲的十个数字的一个电话的号码齁、哦。那这个电话号码也是唯一的齁、哦。所以你们知道在行动通讯里面这个电话号码本身也是一个很珍贵资源齁、哦。因为各位知道网络电话以前都没有号码对不对，那些网络业者就很反弹，希望说他们有个号码。所以后来你看好像 Skype 它有所谓 Skype in Skype in Skype out 是不用业主会， Skype in 要业主会、哦、你知道业主会因为你要再用一个号码，那人家用家用电话打你的这个打那个号码有没有打那个号码啊，你只要网络有开有跑 Skype、哦、就可以接到电话啊，为什么要这个？在国外很好用哈、哦。国外你发现，我想打电话回来，我可以用 Skype 来打电话，对不对？但是你们发现人家打给你们，当然是用 Skype 了哈、哦。但是它不是一定要在被网络对网络哈、哦，是不是一定要对网络对网络来打？但是很多人不会用网络打电话，那怎么办？他如果用家用电话打给你，只要打那个号码，就会跑到你的 Skype 去。啊，被你叫 Skype in 啊，啊，这个是，所以这个 Mobile Identification Number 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资源啊。哎，我有没有讲错？我请教一件事，那个 SID 啊，他那边有一句话说 MS 的是 Must Transmit the SID， 是什么意思？那是不是说我这只手机我想要跟，比如说我可以同时看到两个基地台，然后我必须要传送那个基地台 SID， 表示说我想要跟那里。就我这里有基地台，对，就是那里。对，这个 number 的意思就是说，他送的话意思说我是属于哪一家的啦。好、哦、比如说我中华电信的啦，或是齁、哦、台湾大哥大，他这个意思是这样，他课本是这样写齁、哦、就是说也是这样写没错，就是说FCC 是 Federal Communication Commission 没错，他 assign 一个 SID 给每一个蜂巢式的系统齁、哦、中华电信的行动通讯齁、哦、which is used by all mobile stations registered in this service region 齁、哦，那一个手机端必须要首先要送这个号码，在他们要打任何电话之前、哦、就说意思说我这支电话我是属于中华电信啊，哪一家业者啊，是意思是这样的，所以刚看的时候就觉得很奇怪、哦、对不对 Mobile Station 这你必须要送这个 SID 这个号码，基地台平常那个 Intel 里面有 SID，对，有。然后那个手机你要出去，你要告说你是哪一家业者。对对，然后那一家业者就去接受你的这个请求，然后一般都有后台，然后去来看说这个人有没有没缴钱啊？没缴钱就不准你打电话哈、哦，是不是？啊，如果你都有缴钱，那就一个允许过来哈、哦，允许你来打电话。对啊，是这样没错，嗯。那这个 SID 主要是
当作一种检查码用的啦。哦，它这里 the SID serve as a check 啊、哦，来检查哈、哦、，can be used in determining if a particular， 就是说，因为啊、因为你现在所在的地方有可能是在国外，啊、哦。那我这个手机是以中华电信的，你就要把中华电信 SID 要送出来、哦、他才知道说我这个另外一个不同的系统，我才知道说怎么把这个你要的请求要跟中华电信确认，哎，有没有这个人、哦、他要打电话可不可以，好，可以，好，到时候那业者跟业者间往往会有签协议嘛，他没有签协议他就按照我规定来收费嘛，对不对？哦，是这个意思。他课本是这样写，当作一种 check、哦、要不然他所在的系统记忆台不一定是属于他们自己的记忆台、哦、主要是 roaming 在用的，漫游在用的、哦、所以为什么要先送这个 SID 的原因，最主要是为了漫游来做检查的、哦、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哦，那当然，对啊，这个每一句话的意思事实上隐含了很多含义啊、哦、那老师这样课本上看，他是这样讲是真的没错、哦、就是主要是你手机端所在的位置不一定是在属于这个不一定是在那个你熟悉的范围，有可能是在国外啦或什么，你要做漫游啦齁、哦，来做检查用的。然后来检查来决定说你跟他的用的系统是不是相同系统。比如说他送的 SID， 这是我的手机端啊，这是基地台，这是我的手机端，我送一个 SID 过来的时候，等于这只手机宣称它是 SID， 它的是属于哪一家的。那万一他也是中华电信的，他就知道这属于自己的这一家、哦、那当然他就会去，他属于中华电信的后台去看这个家伙有没有欠钱、哦、没欠钱，好，允许他讲电话。那假设这是美国来的国民，那他带了美国的手机，那他可能就会送到中华电信的基地台或什么，他 maybe 他可能要想讲电话、哦、但是他 SID 发现是在美国的某一个电信业者，他就会把这个讯息传动到美国去来 check 说这个家伙到底有没有这个人，对不对、哦、是不是他可不可以让他讲电话、哦哦、是这个意思、哦、好， Mobile Identification 这是一个号码、哦，所以各位同学，当然所有的手机端都是一样的、哦、他们通常有一个叫 Control Channel、哦、Control Channel 就是一般来讲都是基地台，刚郭老师有提到一般都会送所谓的 Beacon 啊之类的， Beacon 就是说基地台会广告说我在啊，我在这里 哦， 哦，告诉你我现在我在这里，那他透过什么 Channel 去送来 broadcast 出来，它通常是透过所谓的 forward control channel。 那我们刚刚有讲 forward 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 broadcast、哦、就是 broadcast 就是你的那个广，就是你的那个 downlink、的 control channel、哦、往下送、哦、然后再往下送的时候透过 forward control channel，这两个手机端都知道的、哦、然后这个手机端呢知道说他搞不好他收到好几个记忆台讯号，他觉得某一个这个记忆台讯号最强、哦哦、那他可能就跟这个透过 reverse control channel 就跟这个记忆台来做注册、哦、这个 I 呢他觉得他离他最近，他就跟他注册、哦、透过 reverse 就 uplink 的意思、哦。那 Billy 跟 Idol 的 Stream 呢就会指出目前这个 IC
目前的状态哈，啊，这个 RECC 的状态哈，所以说你 B 的 strain 呢，就会目前这个 diverse control channel 的状态，好，它只要 detect 到这个状态是 idle 的或什么样哈，好，它就可以就可以去做传送。那 strain AB 呢，它这个里面的所有的 channel 在他们早期的这个系统都有所谓 strain A 跟 B 啊，就是把它区开来用的，避免发生碰撞啊。他们怎么去避免碰撞？用这个你的电话号码最后一个 bit 啊，是零跟一，电话号码 min 的最后一个零跟一啊，来做区别。零就用 strain A， 一就用 strain B 啊。主要是用这两个，然后来避免它彼此碰撞。那 forward 的这个 forward 的这个 control channel 是用 TDMA 的方式啊，啊，它用的是 TDMA 方式。TDMA 方式是说，啊，我现在知道有十个使用者，我就把一个 frame time 切成十个 slot time 啊。然后我就广播，透过 FOCC 来广播出去，啊，是这样哈，啊。如果用 TDM 的方式，是用这个方式来做的啊。那 FOCC Forward Control Channel 可以送 Continuous Data Stream 啊，它也会送系统的讯息。那各位同学知道什么叫系统讯息？里面一定有这个，我这个系统我的代号号码。还有我用的频谱或什么什么这一些 info 相关系统的一些资讯哈，都会在这里面啊。然后你也可以送这个 page 啊。啊 ，page 的话，我们一般以为是几页几页，在行动通信的 page 是叫呼叫的意思啊，叫呼叫。啊，假设郭老师要打电话给我，人在台北。然后他打就会送到我的基地台那里去啊，啊基地台那边就会送一个 patch 或到我的手机来，哎说老丁啊，你的电话有人要找你啊，那我的电话就会响，对不对？啊就会响，啊主要是这个 patch 啊，透过 FOCC 来送的，啊，然后送一些 order 啊，就是资料传送的一个。请求啦什么齁，啊 ,voice channel 齁 ,assignment, voice channel assignment 就是说除了送 page 以外，只要一通的时候要送 voice channel assignment, 就是说哎我告诉你这只手机齁 ,mobile station, 齁你用哪一个 channel, 等一下可以讲电话齁，主要送的这些讯息是这些，它主要是一个 continuous data stream, 齁它是一个数位的 data stream 那些。然后再看它，这是我们整个它 forward control channel 要送的之前有没有齁，第一个会先说 starting 10101010，所有的通讯都会这样齁，我们两个我Ethernet 也是一样齁， Ethernet 也是一样，它一个我们这个叫 preamble, 就是说我们两个为了要做同步，对不对？那我们的两台电脑之间，我就送的是1010特殊的这些，啊，这个特殊的这些 pattern 送完以后呢，在这里它还会再送这个 word sync, 就会送111001。那你只要收到这一串，就代表说哦，收到这一段开始完以后，就开始准备收这一段 word A。啊 ,word B, 啊 ,repeat one, 啊 ,word A, word B, 啊 ,repeat, 啊什么什么几次啊这样啊 ,starting, 啊什么什么。然后在全部收完有时候可能就开始收一些其他的啊。这个是它的这个 friend 的架构啊。这也是 AMPS 的 reverse control channel 的架构啊。format, 啊。那我也是一样送 Dating, 啊送 Word Sync, 也是这样啊。不过他 Word Sync, 各位同学有没有发现也是
一样的也是送 WordSync， 然后再送 DCC Digital Core 什么什么什么一大堆的啊。哦，那我觉得这个比较不是那么重要，把它 pass 掉，好吧？那其他还有一个 channel 叫 Forward Voice Channel Signaling 在 FEC 哈。那我问一下同学，这是一个基地台，那这我们手机，那开始建立连线在讲电话，对不对？这个是叫 Forward， 这个叫 Reverse， 这两个 channel 有没有一样？不一样，好。比如说我们讲电话，你不能说用相同的 channel， 原因是，比如说我在讲，你在讲啊，好，所以它这里的话主要是在这里，啊 ，signaling on forward voice channel， 它送 audio tone 哈 ，audio tone 就是说 forward channel 就是我要拨通之前，我送一些 beacon， 就送一些比较特殊的 tone 给这个手机端哈，由这个基地台来送哈，然后它的 tone 固定是在这个在 6kHz 的地方开始，就前后有三个不同的 tone 哈，送三种不同的 tone 出来哈，然后 receive back 的 BS receiver 哈，就是 base station receiver 的手机端哈，啊，这里也都一样，因为那这个 tone 是也可以用来detect interference， 就是它的这个干扰哦。那这个 tone 的 phase 可以用来 ranging 哦，一般来讲就是看这个距离大概多远，也大概可以预测得到哦。那有一些 digital container 就是说data stream， 然后我们送一些 order 给 mobile station 哦。那我们会送这个新的 voice channel assignment 哦。10 of the show， 那这个 voice channel assignment 是这样，就是说我今天我的手机端是在这里，好，是这个记忆台服务，那当我这移动到这里来，那另外一个记忆台可能要帮我做服务的动作，对不对？那它就会这个叫 hand off， 它这个基地台就会送一个新的 voice channel assignment 给我啊。好，这里也是一样，这是当是 forward， 这是 reverse 哈，意思一样哈。那看起来这个第一代行动通讯它可以做到三方的通话哈，比较特殊是在这里 three-way talk 啊。那它的我们手机端讲电话上去，它的 tone 是用不同的 tone， 用 10kHz tone 啊。那待signal disconnect 啊，用来做 signal flush 啊，大概 1.5 秒，大概 0.5 秒啊。那这里是开始的步骤，就是说，当我们手机端这边只要一开机，它就会设定你的系统是 A 跟 B， 怎么设定？刚刚讲0是 A， 1是 B， 就靠你的电话号码啊， 0A， 按你这样就可以啊。最后一个数字是0的，跟最后LSB 的 bit 是0的跟1的，两个就可以分别在不同系统，就比较不会干扰。然后一开机它就会 scan 的这个 control channel， 然后调到最强的 因为这里的 base station 它本身都会经过 control channel 送这个讯号出来，所以它一开机的时候它就会监听哪一个 control channel 离它最近，它就会调到这个 channel 去啊。然后呢，我们的 base station 就会送这个基地台就会送这个系统的这个参数啊讯息出来啊。然后呢，它就会更新啊它的 parameter SID 啊 ，SID 是蜂巢式的这个网络的 ID 哈 ，Identification Serving Number。系统还有 establish paging channel 哈，建立这个呼叫的 channel， 就是说，就会告诉你说这只手机说，如果有人打电话给你，你就监听这个 page channel， 哈，你就收听这个 channel， 就知道我有没有通知你要打电话给你啊。然后
identify 现在目前被建立的系统，而送一些系统的参数啊，比如说用什么样的频谱啊，什么 SID 啊，号码这些等等啊，然后再就是有一些送一些 message 过来啊，就是一些 overhead 啊，在我们手机端就会看你的 SID 的状态啦，设定 parameter 啊，你漫游的一些状态的一些的一些参数啊，然后在手机端就进入所谓的 idle state 啊，就进入休眠的状态啊，啊，这是刚开机的时候啊，如果要讲电话，它就会送一个 origination 的 message， 然后代表啊，代表说啊，我要讲电话，它就会送它的 min ESN 它的 phone number 啊啊 min 就是它的电话号码，还有它的手机的这些号码啊，就会送给我们记忆台。那记忆台就会 pass 到这个 IS41 的系统， IS41 本身是 AMPS 的一个过渡的系统，等于是比较后台的部分，它就跑到这边去做 check 啊，然后它就会经过这个 control forward 的 control channel 啊，就会送一个 control 的讯息啊，啊，有一些讯息啊 ，S 哎，送的是。用什么样的 channel number 啊 ？order 的 qualify 它的数字，它的这个品质，还有个 color mode 什么一大堆的，然后送一些有的没的，然后就把它手机端就把它 switch 到你的 voice channel 啊，然后再我们透过 voice channel 呢送 forward 的 voice channel 的 control message 啊。送一些 control 讯息，然后这边基地台就会确认啊，就会透过 reverse voice channel 呢送一个确认的讯息出来啊，然后这里就会从这个 IS41 的后台这一段有一些回答讯息啊，这个人到底可不可以打电话啊，就会回答，然后呢开始就交谈了 ，conversation ensure 啊，就开始可以交谈，一直交谈，一直交谈啊。有的是他往下，有的是往上啊，这做交谈。好，那打电话怎么去打电话？就说如果人家打电话找这个这只手机怎么打电话 ？Mobile station 的 ID 就从这个 IS41 开头啊，然后呢，主要是 base station 就会送一个。呼叫的控制讯息出来啊，给我们的手机端，那中间会夹带的这个啊，我要呼叫什么样的号码啊，啊等等哈、啊，还有我的 channel number 啦、啊、什么有的没，然后手机端收到这个 page 的讯息呢 ，control 的page 的 control message， 它一定要回应哦哈、啊、，page response message 啊。哦、就要回应回去、哦、如果没回应回去的话就被你变成说打电话的人要打第二次、哦、然后他就会送他的 min 啊 ESN 啊、哦、这些讯息出来、哦、然后呢他就 control message、哦、说啊你可以开始用什么样的 channel 来讲电话、哦哦、然后开始就是送一个确认的讯息叫Confirmation 的 message， 然后再来就开始交谈啊。Voice mobile， OK， 听得好。那这个是讲 AMPS 啊。那 AMPS 的后半段，大部分就用到这个 Interim Standard 的 IS41 哈。那 IS41 的话，老师去查这个书哈，它这个系统。一般也叫做 NC41 的 NC MPS 的话是美国整个最早在用的类比的通讯电话、哦、那 NC 是你们知道什么叫 NC 吗？这 NC 是美国国家标准局、哦、它所制定的一个标准叫 NC41， 那我们一般也叫做IS41 齁、哦、IS 这个 I 的意思叫 interim， interim 的话你去查字典是过渡的意思、哦、
所以 IS 只要加一个 IS 呢，通常叫做过度的标准的意思。S 是 stand 啊、，S 是标准啊、哦、，inter 这个是叫过度的啊、哦。所以 IS41 一般也叫做 NS41， 是 NC41， 就是美国在国家标准局定义的一个系统啊。哦，老师去查的书里面确实这样写的啊，啊，给同学做参考。那 IS41 它可以 support 的，就是说也是一样，可以对一个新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来做注册啊，这叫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那 mobile switch center 是指我们的蜂巢式网络，一般来讲哦，这是我们的手机会有一个 base station 的 controller， base station 的 transmitter VTS 在帮我们服务。那这是一个基地台哦，它可能有三个 VTS， 那这三个 VTS 就有一个 VSC base station 的 controller 来做控制。那 base station 的好几个 base station 的 controller 啊、哦、maybe 就有一个叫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哦、mobile switch center 来做控制。那为什么要 mobile switch center 呢？ mobile switch center 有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当我的手机移到这里来准备要 hand off 到另外基地台， mobile switch center 呢可以帮基地台之间来做协调啊、哦啊、哦，怎么去做 hand off 的这些啦，哈、哦，然后还有包括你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也可以来做这个电话，我们刚刚虽然讲这个电话看起来原理很简单，对不对？你是怎么接这个电话有没有哈、哦？虽然很简单，送一个 patch control message 哈、哦，对不对？那这个 base station 搞不好是在国外的、哦、搞不好这个是在挪威啊，我的手机属于中华电信的。那你知道那郭老师人在宜兰大学，要打电话到挪威给我，他怎么接到这个 page 的讯息，怎么送到这个挪威的这个基地台、哦、中间就会靠很多的这个资料库、哦、这个一般就是用所谓的 Foreign、Locate Register、哦、又用所谓 HLR Locate Register HLR 跟 VLR 或是这个 FLR、哦、这些 message 送的。那这些 register 通常就是隐藏在 Mobile Switch Center 里面、哦、Mobile Switch Center 可以帮你做这些事情、哦、等一下还会讲这个概念，好不好？等一下会讲这个概念、啊、所以这个 Mobile Switch Center 等一下会给朋友再解释、啊、它功能非常多了、啊、那我们要打一个电话给一个 idle 的 Mobile Station 在一个新的系统里面、啊、这个 IS41 也可以 support 的、啊、那也可以做转接 call forwarding、啊、比如说你现在打给我打不通啊，电话可以自动转接到哪里去啊、哦？它做 call forwarding 啊、哦，那也可以处理万一没有回答的电话啊、哦，还有这个瞬间啊，一个 blast 一大堆的这个 mobile station 啊、哦，还有这个换手的一个量测的要求啊、哦，这些啊、哦、measurement 的 request 啊、哦、，recover 啊 failure at HOR 哈、哦。HOR 它的全名叫 Home Locate Register Locator， 是不是 Home Locator Home Locator Register 对吧、哦、Location Register、哦、那 Home Location Register 的意思是指说当我的手机是在台北这一端注册的，我的 phone location register 是在台北的这一端、哦、所以
这个是在台北齁，台北齁，啊这个是可能叫宜兰齁，啊我手机端是在这注册的，所有的 phone location register 就是在台北这个号码，所以我当漫游到宜兰来的时候，那宜兰这个记忆台就会去问说这个家伙是谁齁，那去确认这个是属于台北的手机齁，所以他就会这里就他在 Mobile Switch Center 这个在这里就会有一个 register 叫 home 叫 HLR 就会设定到台北来啊、哦、那 VLR 呢就会设到宜兰这里来啊、哦、就会宜兰这里来，所以任何人要打电话给我的时候他会先移到这个先会到我的 home 这里来啊、哦、那他一发现说他不有啊这里也会有一个记录，现在已经跑到宜兰了，就会把这个电话哦 forward 到宜兰这边去啊、哦、然后这边就就会基地台就会送一个 page 的讯息给我的手机，我的手机就知道怎么回应啊、哦、那电话就可以连线上来啊、哦、好，各位看一下，这是 IC41 啊、哦，这个跟我们 3G 的系统已经、哦、有很多技术都差不多都有用到了、哦、包括 VLR 的概念这边用到 VLR 叫 Visitor 的 Location Register 这里都有用到， HLR 这里有用到叫 Home 的 Location 的 Register 这里有用到、哦，然后这里有一个叫 EIR 叫 Equivalent Identity 的 Register EIR、哦、跟我们刚刚用的这个有点像、哦、MPS 不是有一个号码叫做、叫什么号码 ESN、啊哦、这个概念是很像、哦、它只是它这个系统它不再叫 ESN，它叫做 EIR、哦、那 CSS 是叫Cellular 的 Subscriber Station、哦、Subscriber 就是我们的手机端的、哦、这里蜂巢式的这个用户的手机端、哦、Mobile Station VS 就是基地台，那 AC 呢是代表说做存取的控制，存取控制的意思。那这个各位同学他画这个图齁、哦、老师解释一下画这个图的意思。这里不是有 H 吗，有没有 G 啦 ,B 啦 ,C 啦 ,F 啦 ,A 啦、哦、,UL 啦 ,E 啦 ,AI 啦 ,DI, 有没有，这个都是界面的意思齁、哦、,interface 的意思。是不是齁、哦、是这个意思，就是界面意思。那后面都会解释这个界面到底要做什么齁。齁、哦哦、就是说以这个 VLR 跟我们的这个手机端去做连线，有的是用 B 的 interface， 那基地台跟 Mobile Switch Center 它的连线是用 A 的 interface、哦、手机端跟基地台用 UL 的 interface、哦、UL 的 interface VLR 跟 VLR 之间的联系用 G interface 啊，那 HLR 呢跟 AC 就做存取控制，就是说这个人到底有没有缴钱，这是不是中华电信的用户、啊、的存取控制就叫 AC， 那 HLR 跟 AC 之间呢是用 HFace interface 在控制，你们知道什么叫 interface， 就是当个界面好、哦，所以你看有这么多的界面，有 UM 啊，这里打错了齁、哦、这叫 UM 的 interface， 好、哦、你们改一下好不好，这个叫 UM 的 interface， 它写错了， interface 有好几种，有 UM interface， 有 AB interface B E.H，也有 AI 的 interface，AI 的 interface 是公众电话，公用，那个公用的这个的电话哈 ，public， 那个一个公用的电话啊
PSTN 的原文是叫 Public Switch Telephone Network 啊，公共转接啊 Switch 啊的一个电话网络啊，公共电话网络啊，叫 PSTN。那 PSTN 跟 Mobile Switch Center 本身是透过所谓 AI Interface 啊 ，AI Interface。ISDN 网路跟 Mobile Switch Center 哈、哦，透过的是 DI Interface， 这个 ISDN 就是代表要连上 Internet 的、哦、是不是？那时候没有 Internet 概念、哦、有吗？那时候还没有 Internet 概念呢、啊，那是1980年 ，Internet 的一统天下是在1995年、哦啊，这个第一代行政通信是1980年啊，所以那时候的网络上网都用 ISDN 来上网了啊，是不是？所以我记得好像民国八十几年，民国七十几年上网那些要连上网络都用 ISDN 啦啊，所以大概是这个意思，然后再来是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跟我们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之间是用 E Interface， 所以有这么多 Interface 啊。那每一种 Interface 的话，到底要做什么呢？我看课本它有没有讲，它有没有讲这个 Interface 是怎么组成啊？我看原来的课本它是没有提那么多了哈，没有提这么详细啊。那同你知道这是代表不同的界面啊 ，interface 啊。那在第一在 IS41 的时候有这么多 interface。那这里就有很多名词 ，anchor 的 MSC，candidate 的 MSC，homing 的 MSC，serving 的 MSC，target 啊 MSC 啊 target。啊 ，target 啊 ，target 的 MSC 对不对？那这个 MSC 呢，就是刚开始我们要接触的点啊。Anchor MSC 就是说你现在，你们知道什么叫 anchor 的意思吗？锚对不对？啊，船啊，如果要定要停下来啊，休息啊，哈，对不对？就抛啊，就锚把它抛过来啊。Anchor 的意思，那 Anchor MSC 说我现在人已经逃到宜兰来了、哦、那这样宜兰的 MSC 就是我现在的 Anchor MSC， 就是说我 is initial contact point when I'm， 就是我要讲电话的时候 initial 的、哦、比如说我现在开始要讲电话 initial 的一个、哦、有这个 mobile station 来帮我转接这个电话啊、哦啊，来服务这个电话，哦，或是你要把这个电话结束啊，这些等等啊。那 candidate MSC 通常是代表说，你现在被要求提供下一个服务的，当你要做hand off 的 operation 啊，叫 candidate。比如说我现在这有两个蜂巢式的网络啊，这有两个基地台。那我这里要跑到这里来去，那准备要做 hand off 的啊，换手的，那这个叫 candidate 的 MSC 哈、啊，类似这样，还真是 share 啦，我 MSC 可能另外一个了哈、啊，可能好几个 share 是一个 MSC 来管，那搞不好你的这个 share 一到另外一个 share 已经脱离 原来 MSC 哈、啊，所以通常会比较会断的，通常是跨 MSC 比较会断。同一个 MSC 的基地台是比较不会断的、哦、各位知道、哦、这个叫 Candidate MSC， 然后再来是Homing MSC， 就是说 in the order of MS in the sense that it's the order of the directory number from which the derived， 就是说你申请这个电话的时候、哦、比如说我在台北的中华电信申请了，那台北的这个 MSC 就属于我的属于家里的 MSC 啊，那谁帮你在做服务呢？叫 Serving MSC 啊。
啊 ，Hubs Error Controlled by MSC 啊 ，Target MSC 就是 MSC 呢，我们从 MSC 中从 Sales Side 里面选到的啊，可以来帮这个 Momo Selling 服务的，而且品质最好的，然后叫 Target MSC。那这里是讲 IS41 跟 OSI 的 model 的架构齁。啊各位在 OSI model, 郭老师也教过网络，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修过，对不对？第一层是 data link, physical layer, 第二层是 data link layer, 第三层是 network layer, 第四层是 transport layer, 齁。那这个其他 section layer, 什么什么这个我比较忘了 ,section layer, 啊这个是什么第五层是section layer, 第五层是 section layer,presentation, 啊这个是 presentation layer, 啊然后再上面就是 application layer, 啊那它 IS41 它就对应到 OSI 的 model, 它是怎么对应的啊最底层的123层都是 X.25 帮你做的。然后有 MTP 叫 Mesh Transport Pod 啊，有 Inbound 进来，那四五层没有用到啊。TLV 是，对不起，我看一下哈、啊、，TLV 是，叫 Threshold Limit Value 啊，这里没写哈。啊叫 threshold limit value 哈，这是这一层在做什么？他只提到有这一层，但是课本并没有提到这一层要做什么。所以可能不是那么重要，所以我是先 pass。各位同学如果有兴趣，可以上网再找看看，好吧？啊。然后最上一层主要是 application, 那主要所有的 IS41 的功能主要它就从 application 开始。application 里面这里就分成好几个子层。最上面就叫 map 层、啊、然后再来是 AS1 层，这个是 AS1 层。AS1 层有两个叫 ACS1 跟 ROS1,、啊那 S1 叫 Application Service Element, Map 叫 Mobile Application Part, 然后它有两层是 Associated Control Service Element, ROS1 叫 Remote Operation Service Element,、啊、然后这一层叫做 TCAP, 叫 Transaction Capability Application Part, 然后这里这一层里面又分两个子层 Sublayer,一个叫 component sublayer 哈，另外一个人叫 transaction sublayer。你们知道英文的 transaction 就交易的意思了哈，交易的意思啊。那当然他讲到 IS41 就有提到跟 OSI 的架构，好，那这里都在讲 ROS1 的一些运作哈。那 ROS1 的话就是我们一般讲的。Remote Operation 的 Service Element 就远方操作的一个服务的一个单元 Service Element 那 ROS1 的操作这里有提到的好几个操作的结果了，结果有两种，一个是成功或失败，超过的结果跟他我们一起从 server report 出来的齁、哦。第一个有可能是成功或失败齁、哦。如果成功就回复这个结果，如果失败就会送一个错误的讯息。或是只有失败齁、哦。或是只有成功什么齁。哦那这个是跟我们后面讲的系统比较没什么关系，所以老师就把它 pass 掉好了、啊、好，那这个 IS41 跟 AMP41 的 Internet Working 就是说它一个过渡系统，有的已经进步到 IS41， 有进步到 AMPS， 那这两个系统怎么去
网络怎么连结哈、哦？这里就讲到，首先 PSTN 通常我们公用电话打一个电话，就会接到这个 MSC 去。好、哦，他比如说要找丁国璋，丁国璋是属于台北，他就会移到台北的 HLR 去哈、哦，就一个 request 过来。但是到 HLR 去的 MSC 的话哈、哦，发现这个经过 MSC 的时候。到这个台北的 MSC 过来，他发现，哎，这个人在宜兰这边在服务，对不对？所以他就人已经跑到宜兰去，他会把这个讯息转到 VOR 去啊、哦，然后这个 VOR 就会有一个 request 过来说，哦 ，OK， 他现在人在啊、我们确实在这里啊、哦，然后会跟 HR 讲 ，HR 跟我的某某 switch center 讲啊。哦然后 Mobile Switch Center 这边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跟这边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哈、哦，哎，两个人呢就建立了连线啊、哦，啊，建立一个连线，就是我的公用电话跟这个 VOR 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哦，就会建立一个连线啊、哦，就 Call Set Up 啊、哦，就建立了啊、哦，啊，然后这时候呢。我的 VR 就会呼叫我的 Momo Switch Center 啊、哦，啊，说哎有人打电话找你了啊、哦，然后他就会回应说好，我准备接你的电话，然后他就会送一个 alert 啊、哦，注意啊啊、哦，他就会回应好，我再注意的啊、哦，那这样就整个 code 的 setup 就整个都完成啊、哦，那这个是我们的手旧的服务的 MSC， 这个 home 的 MSC， 这是你。现在帮你服务的 MSC 也是一样哈、哦，就是说现在帮你服务的 MSC 的话，你如果要注册的话哈、哦，首先这个 Mobile Switch Center 会送一个 registration 哦，给 VOR， 然后这 VOR 会跟 HLR 去做确认哈、哦，然后这边 HLR 就说啊有这个电话没错哈、哦，他就会回应这个 MSC 新的这个 MSC 哈、哦。然后呢，这个 HLR 就会回到这个旧的 MSC 去哈，然后他送一个回应过来哈，这个 IGCANO 叫 registration 哈 cancellation 的 message 是吗？然后再就是，他会再整个回应过来 VOR 哈，然后最后再送一个叫做 product。Service Profile Request Message、哦、送到从 VR 再送到 HR、哦、HR 再送给 VR 告诉他说哎，我知道了、哦、这个是当你有一个新的系统就是说不同的系统要打电话给我们的 IDOL Mobile Service Center、哦、这是讲到一个新的系统你要不、要打电话给一个 IDOL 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的意思啊、哦，那这个假设我的手机现在是在这一端，那我是属于中华电信台北的这个的申请的手机，然后这个是一个公用电话要拨电话找我，对不对？所以它这个第一个步骤也是一样 ，call origination 给我给这个原来系统的 MSC 哈、哦。那 MSC 大概就会 check 到说哦这个电话是属于哪一个 HLR 的啊、哦，这样就会有一个讯息送过来啊、哦。然后呢，这里他会把他这个 routing 他 request message 哈、哦、给这 VOR， 那 VOR 呢也一样把这个讯息 routing 我现在帮我服务的 MSC， 那 MSC 就把这个 request 呢回应回来啊。哦那不用啊，就会告诉他说，他会给他确认，好、哦，没问题，好、哦，那这边就会绕的这个 routing 我们的 query message 最后一次来确认啊、哦，那我们会把一些 alias 呢，各位知道这个是别名啊、哦，就会不用啊，就会丢给这个 HR， 好、哦，确认没有问题，好、哦，他会把这个讯息啊丢过来，目前原来的 MSC 哈、哦。确定他可以打电话，然后这时候就可以做 call set up 啊、哦，意思一样。那 call with unconditional 的 call forwarding 啊、哦，
你们看一下这个是 IS 四十一里面哦。就是说这里的意思是指说你现在被拜访的 Momo Switch Center 呢，他无条件的把这个电话齁、哦、转齁、哦、call forwarding 出去。那现在被拜访的这个 MSC 呢可以送我不知道齁、哦、因为我看这一段的意思齁、哦、unconditional call 我觉得应该是指那个紧急的电话是不是无条件转机就是说紧急的电话应该是我们现在规定那个你没有 SIM 卡你们手机有没有你要拨那个紧急的电话好像什么19啊什么10啊、哦、好像是指这个意思因为我看到这段好像是指这个意思就是说我就不要确认这个人可不可以打电话的好像是就是说比如说你有一个门号但是你已经怎么讲就是说你到出国去了对不对嗯出国去之后你不希望说人家打电话到你的手机你希望说这只要拨电话给你就直接转到公司的助理那边去接所以那是回到哦哦对对对对那郭老师讲这个没错齁就是说有时候我们到出国去我们不想再接电话的那我们希望把这个电话转回到你的助理去或者是你已经回到家你就希望所有电话转到你家里面的电话这样子。哎对就是直接就转到家里的电话齁。不过我很少用这个的原因是知道就是说因为他把你转接那一段转接到你家那一段是被你付钱的齁。有时候你在家里接的话你以为不要付钱有时候讲了很久你还不知道你已经付了一大表的那个行动电话费用的。对这个没错、哦、这个叫 unconditional call 的意思 forwarding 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哦、各位同学知道了、哦、大家就你讲电话给原来就是那个 original 就是这个系统的 Momo Switch Center、哦哦、比如中华电信就到这个讲电话的这个 Momo Switch Center 去然后这个电话它会辨识到后台这边可以辨识到是属于哪一个 Home 的 MSC、哦、然后呢它就不会再往然后它是 Home MSC 因为这个是无条件的无条件转送它发现说这个电话意思说你不要打给我了、哦、你们知道到欧洲去、哦、你们的行动电话只要有响的话都划算会而且很贵、哦啊、哦，就算很贵，可能就50块了，多少哈、哦？所以你可以设定你无条件转接，就是说，哎，我不往前去转接的，我 Home HR 我这边马上就收到说你的一些请求，对不对？马上就把你，好、哦，就把它转到这个 MS 区去，说啊，转到哪一个电话去啊、哦？然后有这个 MSC 来帮这个来做 call setup 啊、哦。Call with answer 说人家打电话我就不接这个电话、哦、他可以做到这个 call origination 打电话给你然后一到 HR 就知道说我不接任何这个电话然后 call with no answer 我看一下、哦哦、就说你打这个电话他并没有回应了想很久都没有回应、哦他在 VR 这边来啊结果他给 MSC 对不对那 MS 给 VR、哦、然后我们一样再回来、哦、在 Momo Switch Center 诶是这样吗我这个图有画错了想很久那个手机应该是没有回应了、哦、所以他在底下那个有一个那个诶我们看 time out哦，在最后他要 pitch 给他的时候，他会 answer time out 啊、哦，对不对 ？answer time out， 然后就会告诉他说，哎，这个人没有回应哈、哦，那 call 就 release 啊，就掉了啊、哦。本来是电话好像会通了，但是因为这个 Momo Switch Center，Momo Switch Center 就呼叫这只手机，他并没有电话，并没有接这个电话，对不对？现接好了，但是那个人没有
没有按通。对对，通常还没有通话之前，他会先把它接好，你才不会说一接了电话，还喂了半天还没喂出来啊。通常是这个意思啊，所以 call release 啊。那如果说这个在盲线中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也大概步骤差不多啊，是不是？是不是好？你 call set up， 但是他要呼叫他的时候呢，他可能是一个 busy 的哈，这个可能就一个 busy。那 handle major request， 你们知道为什么要 major 吗？就是说，当我们手机端讯号越差，那我们要做换手，是不是要做量测讯号量测的一个 request 啊？看哪一个？哪一个 mobile switch center 离我比较近啊？那我接到这里，所以它主要是 attention， 你相邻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这个一个到 N 个，那我可以量测到底哪一个比较啊，比较这个信号比较强啊，你就可以 hand off 到那里去啊。啊，意思大概主要是在这里啊。它量测以后有 mobile switch center 要求一种量测啊，然后 hand off 的 request 就会丢过来啊。通过 backbone， 要给 mobile station， 那 mobile station 就知道说我要 hand off 到哪一个去哈，一个 backbone。那如果电话断了要回复哈，要把它回复，在 HLR 怎么去做回复哈？这里也是在讲这里的意思哈。我想原理都差不多哈，各位参照看看。我们最早讲 GSM 嘛哈，第一代的比较不重要哈，第二代。这个开始就是全部数位的齁，跟我们要讲 LTE 呢就很接近，好不好？所以我们大概全力气来讲 GSM 跟3G 的这个系统。GSM 的 infrastructure 本身呢，它是用 TDMA 的哈，那它的 frequency band 跟 channel 呢，还有它的 frame 啊，它的讯框的架构啊，那怎么变是 GSM 系统，它有一个 identity 的 number 哈，然后它的有好几个 layer plane interface 在 GSM 在用的啊，那主要各位这个哈就跟我们 3G 已经很像了哈。2G 跟 3G 事实上几乎都是一样的，所以你现在讲 GSM 就是我刚刚讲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有一个叫我不是说讲一个叫 Base Station 的 System 有没有，我们基地台假设它有三个 Base Station 的 System 有三个相位，它是管三个方位，每一个基地台可能管某一个方位啊 ，BTS， 那这个是 base station 底下可能有三个方位，每一个方位就管一个，有一个 base station 的 system。那这个 base station system 是通常有一个 controller 来帮你做控制，是不是？那这里面也一样，它承用的第一代有所谓 UM 的 interface， 啊，有 A。什么 I interface， 什么然后一直到 A interface， 也是一样的啊。那 Mobile Switch Center 这边最后是由我们的手机端 Mobile Station 啊，是有一个叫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 MSC 就 Mobile Switch Center 啊， Switching Center 啊，来做管理。那 Mobile Switch Center主要后面齁，通常我们手机要打电话最后一定会连到你的 mobile switch center， 然后上面有几个 database， 这个 database 记载这个手机它的 VLR HLR 齁，那 authentication 呢 center 呢，就是它来手机来看，它不是有 SIM 卡吗？ SIM 卡不是有它的那个 public key 啦，就存放在这个位置上面啊，是不是啊？那 EIR 是指这个它设备的一个号码的 register，
那所有 register 都全部是一个 database 的意思的啊、哦。那HOR 是这样，叫 Home Location Register， 不要叫 Built Location Register 啊、哦。然后在 Gateway 的 MSC， 所谓 Gateway MSC 说有一个 MSC 呢，可以连到公共电话网络上面去。啊，因为他可能会接透过好几个 MSC， 最后有某一个 MSC 接到公共电话网络啊，啊，那这个叫 Gateway 的 MSC。那各位，如果说有人用公共电话要打电话给这个手机，也是会透过这个 Gateway 的 MSC 啊进来，然后去搜寻，啊，他到底目前在哪一个 MSC 来帮他做 service 啊，啊，所以主要是在这里啊。那包括 authentication 里面，这个也就是一些密码辨识啊，吼、哦、，equivalent identity register 啊，这是说手机端的号码啦、啊，这些 register 啊、哦，还包括这里还有包括账务的资讯也在这里啊，吼、哦，都在它的 mobile suite center 这里都会有啊、哦。那我们看一下 continuous 的，我们 GSM 希望。我们希望有一些哪些功能齁、哦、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些它的零件有些功能。Base station 的 controller, look over a certain number of BTS to ensure proper operation, 啊、哦、,take care of handoff between a BTS, 啊、哦、就是说这是一个基地台，它可能有三个三组天线啊、哦、管三个相位。那各位同学，它有可能这有一条路齁、哦、那这里有一只手机，它可能是本来是啊本来是这个相位的在控制的。当它移到某一个相位很接近的时候，换有这个天线来帮它做服务齁、哦。所以说的 BSC 就可以帮你做 handoff 的。好、哦、假设你是不同的相位的啊、哦、来你同一个基地台，但是你是透过不同的 BTS 来服务，因为你跑的是不同相位的，那就由这个来帮你做服务、哦、那 Mobile Suite Center 的 MSC 呢，主要 VSC 是做这些事情，对不对、哦、那 Mobile Switching Center 呢，主要是 Perform Switching by Controlling，就是说 controlling calls 啊，就是说你控制你的电话号码到底要传到什么地方去，或是你的 data to and from other telephone data system 啊，啊，不管是从你的电话系统、你的资料系统，你的 to or from 啊，怎么去转接过来，怎么转接出去啊，而且它有执行一些功能，比如说网络的 interface 啊，还有一些。一般的 channel 的讯号啊、哦、这些。那 authentication 我刚刚有讲过的，它提供一个 authentication 啊、哦。你们知道什么叫 authentication？ 对不对？比如说这个红的上网啊、哦、要申请说什么要申请什么服务啊，我怎么知道它是叫红的，对不对？那事实上只要能经过认证的话 authentication 啊，经过认证通过，比如说认证的方法很多，有可能用 RSA 的这个公开加密法来认证，也可以用透过账号密码来认证啊，这些都算是啊。还有它加密的参数啦，啊，就是说等一下用加密的方法，它那个 DEC 的用 DEC base 啊 DES 的加密是什么样的加密方法或什么加密方法。那你们知道 RSA 有 128bit, 有 256bit 的、哦、这些所有的加解密的这个 parameters,、哦、全部在这里有、哦。那这些东西可以 verify user 的身份、哦、保证每一通电话都是很机密的、哦。所以各位同学，在整个 GSM 系统里面、哦，这是手机端，这是基地台，他们两个在讲电话。那我这边有监听的仪器，我去监听他讲话、哦、
请问一下有没有可能偷听到？到基业这个系统已经不可能了。各位知道我意思吗？啊，你说那调查局怎么监听？调查局是在你的后台这边做监听啊，是不是？整个他的 backhaul 的那个地方做监听，懂吗？你这一端是没办法监听的。你这一端如果能监听的话，那 GSM 系统一大堆的王八鸡，对不对？那你没有听过 GSM 系统有王八鸡吗？没有齁、哦。那个 SIMCard 你要去模拟那个 SIMCard 上面的那个 public key, 有没有？私有那个你要私有的这个 key, 你要破解本身都不可能，因为那个 SIM 齁、哦、SIM module 本身是很聪明的。它本身一颗很小的 CPU 在控制那些 memory 齁、哦、在控制。它这个 private key 它不会送出来的。它不会送出来，它只会说我的资料透过我的 private key 做加密送出去。那你要用我的 public key 把它解密出来齁、哦、才能把这个 data 送到、收到齁、哦、这些这样。所以不管是 private key, public key 这些东西事实上都不可能被破解啊、哦、是很难的。那唯一会监听的部分都是在这个后台的这个部分啊、哦。然后再来是设备的 identity 的 register 啊、哦。设备 identity 就是一个 database, 它包含的 information, 包括你的 mobile equipment 的啊、哦、可以防止我们的 call 被电话好被偷听啦、啊、被authorized, 就是完全没有被授权的情况底下齁、哦、这些或是一些有瑕疵的 mobile station, 齁、哦。好，这里齁、哦、很重要讲 GSM, 虽然我们讲它是讲 TDMA, 但所有的行动通讯基本上都一定有 FDM, FDM 的元素。就是说大部分它一样会把它切成好几个 channel, 齁、哦、来讲电话齁、哦。好几个 channel 来讲电话什么之类的齁、哦。所以我们在手机端的 uplink 是890到915的频谱。那总共可以切124个 channel, 齁、哦。那每个 channel 大概有 200kHz, 那downlink的部分是935到 960MHz,、哦、所以它的也是一样可以切成124个 channel, 每个 channel 200kHz。所以你 GSM 的话在的 channel 里面呢它有好几种 channel,主要它分成两大类，一个送控制的讯息，一个是送资料流量的讯息、哦、它有两种。那各位 LTE 也是一样 LTE 也是一样。所以我现在虽然教了 GSM, 那等到我讲这个 LTE 的话你就比较能了解、哦、所以我后来发现讲这个GSM 啊 3G 啊其实很重要，因为 LTE 很多技术是从这边来的、哦。那 LTE 一样也会有一个叫 broadcast 哈、哦、channel 哈、哦、control channel 类似的啊、哦、VCCH 啊、哦、就是 就是说一些控制的讯息啊、哦、是广播出来的，叫那这个方向是从基地台送给我们的手机端子的哈、哦，送的是一些控制的讯息。好、哦，那我们刚刚讲控制讯息有哪些讯息？系统的 ID、系统的 parameter 啦、啊、哈。哦系统的这个参数啊，系统参数还包括用什么样的 spectrum 或什么什么一大堆的啊，有哪些啊？这些 control channel 在哪几？有几个 channel 什么什么一大堆的啊？这叫 broadcast control channel 啊。那在 LTE 的更好玩，老师看那个 broadcast 的 control channel, 它送的讯息，它有 SI。System information, 还有 information one, 还有 information two, 有的还有送那个一些服务的讯息齁、哦、有的不只是送系统 ID 的讯息齁、
有的还不过还有送这个系统的一些服务的讯息，比如说昨天不是有发生地震了吗？哈、哦，那在 LTE 的里面就有一个叫做Earthquake Tsunami Warning System， 它就会送地震海啸的警示系统的讯息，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向去把资料送出来。那我们手机端如果是 LTE 的手机呢，一收到这个讯息，马上就知道说有地震。哦，地震很快，对不对？那其实地震传递的时间还蛮快的哦，感应到这个，你真的去感应到，有时候可能只有两秒哦。但是我们手机端也很快啊，哈、哦，这些网络现在在传也很快，对不对？哈、哦，啊，那最慢的就是基地台要传给手机这一端，啊，大约几百 millisecond 才会送一次啊、哦。那几百 millisecond 跟几秒比两三秒比起来，好像还好哈、哦。所以这个 earthquake tsunami warning system。事实上这个系统事实上有可能可以运作了、哦、所以如果真的是昨天那种状况，他就会把这个讯息真的送出来、哦啊、通过手机来对我们做警告、哦哦、就是未来一种理想、哦、就是说最少侦测到气象局那边有侦测到地震产生的，到真正我们真的地震产生可能只有一秒或两秒。那现在很多人一直在想说，我怎么把这个讯息透过网络来告诉所有的手机、哦、那这个怎么做呢？事实上这个叫做这个 broadcast control channel 里面事实上可以做到，可以做得到的、哦哦、这是可以，这是有可能做得到的、哦、那我们再看这个，我们有时候这个 frequency 有时候会稍微跑掉、哦，那我们可以透过这 FCCH 啊、哦，好、哦，我们告诉手机，哎，你的 frequency 到跑了，你去更正一下。我们可以透过 FCCH 来去做这个，来通知这个手机端。那同步的一些信息呢，透过 SCH 啊、哦，好、哦，那它的方向都是 base station 给手机端的。那另外一个叫 Command Control Channel 啊、哦，他们 control channel paging 的 channel， 我刚刚讲过 paging 就呼叫啊、哦，有人要打电话给你咯，对不对？那我觉得这个都很重要啊、哦。我昨天好像也是让人家打电话给我，奇怪，有一通手机我是收到的啊，前两通我居然没接到，他都有一个来电捕手都告诉我说漏了两通。刚好前两分了、啊、意思说他打给我，他总共打第三次才接到了齁、哦。所以各位同学，如果说智慧型手机你漏掉这个 patch 的这个讯息的话齁、哦、就有可能就是没办法接到电话齁、哦、叫 patch channel 齁、哦。然后再来 random access channel,random access channel 就是我手机端要打电话给 base station,要透过 base station 帮我做转接。那问题 base station 它并没有 assign 另一个 channel 让我讲电话，那我怎么或是一个 control channel 来告诉我说，你要用哪一个 channel？ 那我就透过一般这个 random X channel 哈、哦，来告诉我的基地台说，哎、欸，那我现在要讲电话，哈、哦，你帮我哈、哦，你帮我规划一个我可以讲电话的 channel 哈、哦。通常是透过 random X channel 啊，那如果 random X channel 如果有两个手机啊，同时要讲电话，可能你刚开始要拨可能会没有拨成功哈、啊，拨这个几率不是那么大这样啊。然后这里是在 X grand channel， 就是说base station 就透过 X grand channel 说，哦，你可以用哪一个 channel 来讲电话啊？是透过 AGCH 来做讲电话。那另外有一个叫 dedicated 的 control channel， 这是一般的 control channel， 是要透过竞争的方式去取得、哦、那 dedicated 的 control channel 是给专用的人在用，就特定的、哦、特定在用、哦、叫 DCCH、哦、那 DCCH 就 stand alone 的 DCCH、哦，
有 slow associate control channel 啊，有 fast associate control channel 啊，就是一个特定的啊，有 standalone 就是只有单一个的特定的 control channel 啊，那这个 slow associate 啊，一般我们讲 slow associate 就是代表它比较慢的啊，关联的啊，比较慢关联的一个 control channel 啊，一个叫 fast 比较快的。可以关联到得到的一个 control channel 哈，这个都指定的。那 slow 会比较慢，那 fast 会比较快一点啊。那 traffic channel 呢，双向的啊 ，Lesson 就 VS 跟 MS 这都双向的。那 full red traffic channel 啊，叫 TCH 啊。好，那在这个在 LTE 的话叫 PD 啊。SCH 啊 ，PDSCH 或是 PU， PUCCH 啊，那个 D 就 downlink 的意思 ，U 就 uplink 的意思啊。那有 D 通常是叫 data 的意思啊。那在 GSM 以前，他们都叫不叫 data， 他们就叫 traffic 啊，所以叫 TCH 啊。所以这个跟 LT 的或3G这边用语啊，就可能有点差别啊，对不对？他们都叫 traffic， 那到 3G LTE 他们都叫 data 啊、哦、data 啊、哦，比如说这个这个什么 data channel 啊、哦、啊 uplink 的 data channel control channel 什么这些啊、哦，差别在这里啊、哦。那 control channel GSM 的 control channel 这里有讲。Broadcast Control Channel， 我这里刚刚有讲了，用来送系统的 parameters 啊，系统的讯息参数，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 set 运作的频谱啊，还有这个 operator， 这个是营运商的代码啊，代号啊等等啊，然后 frequency correction channel。用来 transmission frequent reference frequent correction burst 啊、哦，就是说你的手机端的那个频谱稍微有点跑掉了啊、哦，透过这个 channel 来通知你说，哎、啊，你这个 channel 稍微跑掉，然后这个是做同步用的啊、哦，做同步，它会送这个同步的讯息啊、哦，送同步的讯息 synchronization training sequence 啊、哦、burst。那这个同步讯息有64个 bit， 那同步通常所有的原理都一样，一般同步哦，郭老师也知道哦，在 Ethernet 也是一样，同步它都会送特殊 pattern 的01010101什么之类的哦 ，synchronization 的 channel 是送同步的讯息 ，control channel 是用来建立连线哦，跟 mobile station 跟 base station 连线哦。比如说 random S channel 啊，也就是说 Momo Station 可以送一些讯息，还有一些他要求的这个要求的 dedicated channel 哈，从 GSM 啊，透过这个 channel 来送这个讯息啊，这些讯息包括你要求某些特定的 channel 等等啊，那 paging channel 是 base station 在用的，他透过这个 paging channel 呢。通知个别的 mobile station 说啊、哦，你有电话，你赶快去接啊，赶快来接，对不对？那 access one channel 就是 base station 在用的，它送这些 information 就包括这个 timing 啊，还有 synchronization 用的这些一些讯息啊。那 dedicated 这个专注的、专一的、专用的这个。Control channel 通常用来服务任何传送任何 control information 的传送、哦、在真正的这个在实际上的 communication 的期间是来用一些送一些控制的讯息的传送、哦、那 dedicated control 的 channel 里面包括 slow associate control channel它 allocate 一个 along with the user channel 齁、哦、它就是说就是它会
配置一个 user 的 channel 哈、哦，然后用来送是来送一个控制的讯息，也就是在真正在做传送的过程中，哎，他把原来一个 user channel 他会把它配置下来啊、哦，来送一些控制的讯息到 store associate 啊、哦。那 standalone dedicated control channel 就是，就是你在配置用 配置 SCCH 的时候呢，好、哦、用来传送传讯的一些讯息，也是在 base station 跟 mobile station 啊、哦。那 fast 跟 slow 的差别应该是指这里哈、哦，它不是一个专有的 channel， 但是它可以传送相同的 information 跟讯息跟 SDCA 怎样，但是呢？但是这个有一部分的 traffic channel 哈、哦，就说，但是有一部分的 traffic channel 就说，当你 SDS 是有一部分的 control channel 可以来送一部分的这个 traffic channel， 可以当作一部分的 buff channel 来用哦，什么之类的啊、哦。那这里是GSM 的 friend 的架构，讯号的架构哦。那讯号架构它哈、哦。各位同学，它很有趣哦，它有第一个最高的 frame 叫 hyper frame 啊、哦，那一个 hyper frame 有2048个 super frame， 那一个 super frame 呢，一个 super frame 底下哈、哦，有51个这个这个好几个这个 super frame 底下齁、哦、就又分了好几个 frame 齁、哦、那整个 super frame 底下又有很多的这个 multi frame 齁、哦、那最后这个 multi frame 里面呢主要看的是一个 TDMA 的 frame 齁、哦啊、有0,1,2,3,4,5,6,7 就8个，所以每一个 multi frame 可以服务可以分配置给8个 user 齁、哦啊、那我的 user 如果是属于分配到零、哦、他就使用这一段期间的 frequency 的 channel 的 data、哦、那如果我配置在这里，我就使用这一段的 start time、哦、所以他的 frame time、哦、主要 GSM 他有这么多的 frame 的架构，那各位同学有没有发现他是 hierarchical 的、哦、所以你一个 hyper frame 总共我们看一下齁、哦、你看齁、哦、你每一个 TDM frame 你就可以用这个我看一下你的这个 super frame 有好的几个 multi frame 齁、哦、那在这个 multi frame 的0上面就有 TDM frame 它会配置齁、哦、上面就送一些 control 讯息在这个 timestamp 上面齁、哦，然后在这个第七个 time star 里面呢，有这么多 channel 可以用，哦，这是有时间的概念啊、哦。然后这个是有频谱的概念，就是，这里全部用的是可以用这些讯号。然后我看一下这里的话， 24 super frame 的24的地方哈、哦，multi frame 第0的地方。你 control 讯息你可以在这个时候来做传送齁、哦、齁、哦、再做传送。所以基本上这是 GSM 的 frame， 就是说我某一个特定的 super frame 齁、哦、齁、哦、某个特定的 super frame， super frame 0的 multi frame 齁、哦、我可以来送 TDM frame 齁、哦、可以在这个 TDM frame 里面好，我可以送哪些 TDM frame 里我可以送哪些 control 讯息、哦、然后这个可能有一些就可以其他 user 来用、哦、data 或什么之类的、哦、所以 control 讯息相对量比较少，它某一个 TDMA 的 frame 呢专门来做 control 讯息，叫 traffic control channel、哦啊、这个是 SACCH， 这是 FACCH、哦、这个但是在 super frame 的24的这个地方的 multi frame 0、哦、
TDMA friendly 哈、哦，事实上可以送 FCCS 啊、哦，啊 Broadcast Control Channel、Random X Control Channel 啊、哦，都可以在这时候来用啊、哦，大概是这个意思。所以各位看到这个 friend 的时间哈、哦，总共是 4.615 的 microsecond 啊、哦。所以每一个 time slot 是 0.557 microsecond， 大概是557个 microsecond 哈、哦。所以各位看到它这个可以做送的 control 讯息呢，可以送哪些讯息？各位有没有看到哈、哦？它有一个 tail bit， 就尾端的 bit， 这没有在用的，这也是 tail bit 哈、哦。那真的 tail bit 是可以送58个 bit 哈、哦。那 training 的话通常是同步在用的啊，我可以控一个26个 bit 的 training 啊，是不是？然后这里呢再送一个 data bit 啊，所以看一下，然后这两端呢，前后两端这里有一个叫 guard inter bit 啊， guard bit 有 8.25 个 guard bit， 就加起来是总共8看一下课本的图，我看一下哈。好，我看这个说这个，这个全部加起来，它不是有两个 guard interbit 有没有？有没有哈？两端加起来，那什么叫 guard？ 就空白，这不送任何资料，好，知道吗？哈，不送任何资料。所以全部的 time slot 是可以送 156.25 啊、哦，但是这个 burst 的呢，事实上扣掉 8.25 只剩下148个 bit。 那148个 bit 各位有没有发现扣掉32个 bit 啊、哦，所以事实上148再扣掉32的话只剩下116个 bit， 是不是？那请问一下，116个 bit 可以送几个 byte？ 几十个 byte 了，是不是？十几个 byte 啊、哦，十几个 byte 啊、哦，所以可以送的资料可以送到十几个 byte 的 data 哈、哦。那如果116个 bit 哈、哦，你再除以0.557的 millisecond 哈、哦，各位看大约，请问一下它的速率，传送速率大概多少？你们会不会算？大约200多 K 哈、哦，哦，这个 control channel 这个 start 大概只能送它的能送 data 大概是200多 K 左右哈。哦，是不是啊？就是说在这个送的速率上面啊，这是它的 TDMA 的 frame structure 是长这个样子啊。那其他就是说在这个 frame 里可以送的是每一个 slot 啊，可以送 TCH SH 什么，那这个是送 traffic 用的了啊， TCH 是送 traffic 用的啊。那各位同学，我们讲的国际的，嗨，你到这边刚好12点。哦，现在12点了。刚好到一个段落。哦，是的，是啊。我最近就没有表了，糟糕 ，sorry。12点了吗？哇，抱歉了，我都没有休息 ，sorry， 对不起。下一次的，那刚好因为我们会有老师会有请假两次的齁、哦。不过我还是会网络上会拖上去好不好，好、哦。那网络拖上去我们会不会拖三个小时的齁、哦。我们大概就一直讲，大概会拖他两个小时多少齁、哦。好吧、哦。好吧，我们今天上课到这里齁、哦。谢谢同学。你们回去再看一下那个 GSM， 可以查一下资料齁、哦。那下一次是我们下个礼拜是
春假了啊，就不上课了啊，那就4月11号啊，有的同学比较晚来，老师跟同学讲4月18号老师刚好要到高雄去啊，去演讲啊，那所以我们那一次4月18号也是用网络来上课，好不好啊？那这两次网络上课，我当然就是我会出一点问一点小问题，啊，你们回答小问题啊，啊，你再把那个问题的答案再寄给老师哈，这样就可以了，好吧？哦，不好意思，今天都没有下课哈，对不起啊。好，我们今天这样上课到这里哈。我们下一次来再讲 GSM， 我们下一次会把三 G 的系统把它讲完，好吧？然后三 G 的系统讲，我们开始会讲 LT， 所以下次可能连 LT 都会讲到，好不好？我们会把 LT 把它讲完哈。好，谢谢。